今天的这道问题呢是这样子的，留言是这么说的啊：您好，那最近呢想趁春假和孩子一起去海外旅游，哎呀，连续上一个问题啊，出去旅游了，检查一下护照，OK 哈。那请问一下我的这个我在美国的保险在海外可不可以使用？那如果出现了身体不舒服的情况，我用美国的保险可以在海外看诊吗？那我们需不需要额外购买旅行保险呢？还有这种保险都可以 cover 一些什么呢？哎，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啊，因为现在呢，其实也说不定病毒也挺多的。最近看到新的消息说什么又有新的变种病毒。那如果特别是带小孩子出门嘛，万一说在海外真的有一些比较不幸的这个病降临在身上，要急诊啊什么的，这个费用也是非常高昂的。那如果我们美国的保险能 cover，那真是太好了，就把账单带回来的话，如果不行的话，用什么办法呢？好，掌声有请我们今天的专家天宁保险的张先生，已经在我们的线上了，赶快有请我们的张先生。Hello，张先生你好。哎，你好，溜溜球，你您好。好，您好，您好。哎，哎，这个问题是，挺好的啊，就是想哎，问一下我问，们美国的保险在海外能用吗？是这样子啊，现在好像疫情比较放缓了，很多很多的客人，我们的客户都想出国。没错。那在海外呢，老实讲，没有包美国的保险。哎，各位，我们简单的讲，因为你的美国的保险的保费的高低，它是根据你居住的地方的生活指数来报价的。原来如此。哎，那你住在纽约跟住在洛杉矶，你的保费高低不不同一啊。样，哎，不一样，因为什医么？疗成本也不一样。医疗成本不，医疗成本建立在什么？生活指 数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今天到了日本，到了欧洲旅游，你说美国旅游可以，美国的保险不能用，那除非急诊。急哎，诊是那，可以的。哎，急诊可以，就是说你要把很多的病历资料，你的付完这个保费的，付完账单的收据带回 receipt 拿回来，来，哎，receipt 那拿也回还来不报销。错哎，也帮大家一个忙呢。对，可是您要晓得的是，什么叫做急诊？对，正想问。急诊不是病人喊的说"我来急诊"。病人是有一个认定的，所以呢，哎，这个就是呢，麻烦啊。还有一个呢，当然我们会建议鼓励大家买旅游保险。哎，像那个我们今天早上就做了2个单的这个旅游保险，因为现在都纷纷要出国嘛。对，春假来了嘛，尤其春假或者到很多朋友很奇怪，都去日本旅游，去台湾、中国比较少。那这个呢，就是你。旅游保险呢，是照顾在旅游的时候发生的意外，它不是给你买来治疗老毛病的。哎，就是你我们有这个，举个例子，就是你旅游的时候从大巴下来，突然摔了一下，骨折了，这个算意外吧？旅游保险能 cover 意吧？外。对，那我们讲说，包括我自己旅游的时候，我有一次都在马路边上跌倒了。sorry，哎，我被这个路不平，我被自己。被这个路的这个水在泥哪地里呀？绊倒了哦，在这个密西西比，我们在这个别的州玩的时候，那我自己都有经验，我当时就被送到附近的小的诊所，我用了最好的保险嘛，所以呢，哎，我的小账单还有可以给付。那你在旅游的时候会发生可能吃坏肚子了、拉肚子，但很可能头一晕摔倒了。甚至于很可能你在机场的行李是遗失了，哎，我找不到行李了，遗失的掉了。还有，我们也有客人，他说他的包就留在这个小的这个 minivan 里，哎，丢被掉人了。家哎打破玻璃把他的背包拿走，他的电脑、他的护照都在里面。那这种旅游保险，有部分的旅游保险会包的，完全看你的买的旅游什么保保险的险？原品来旅游级。保险也不光是保医疗的部分啊，财产损失它也是保的。哎，但是要高档一点的、贵一可以理点解。的旅游保险的福利就会好。好，哎，那还有很多的，像我们有一个美国的白人的客户，他说他买的旅游保险要最高档的，因为万一在海外开刀，他要后送回家。他说，万他一要我回在到海美外国来开开。刀，我希望我的太太来看病，来陪我回美国。那这种的费用有没有给付呢？
所所以以，这些都是在旅游保险里面，所以OK，我们有的时候说一分钱一分货，当然，哎，就你不要说我便宜就好，你等到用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说便宜可能是最贵的。OK，所以您的建议就是说，如果要外出去玩的话，还是要买一份适合自己的旅游保险，根据自己平时的基础病啊、年龄啊，买一份起码是要适合自己的，这样比较安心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它旅游保险是看年纪的这个不同的范围，你是20到29岁的，你是40到49岁的，每但天其的实我价买格不同。过啊，其实也没有很贵啦，就是买一份放心，它是按天数买的嘛，每次我们出去都会买嘛，就是按天数买的话，一天其实也没有多少钱，但是你就安心很多。而且现在好像去很多欧盟的国家啊，反正我上一次去就是要求你还必须要买一个旅游的保险，听说是好像是 COVID 之后，他也觉得必须要有保险公司来 cover 一些账对，因为单。很可能我们讲说，万一在旅行的时候得到了 COVID，哎，那你说你没旅游保险，那对不对？好的，那这个问题我们已经解决了啊。那我们美国的医疗保险呢，基本上是不 cover 你在海外看病的。那如果有非常严重的急诊，那如果你没有旅游保险的话，就把那些账单什么都带回来，或许你的保险经纪会来帮助你的。那更好的方法呢，我们的专家就建议大家一定要买一份适合自己的旅游保险了。当然了，保险都可以买啊，照我们的天地保险也可以买，可以帮你量身定做一份好的旅游保险。